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Yuki， 欢迎收看《创爱世界》。今天是圆梦计划第四集。今天的嘉宾有点特别，他是我以前中学的好朋友，他竟然有报名我的圆梦计划，而且他的梦想是想要在我的影片里面出现。所以现在我就准备出发去找他，然后想一个题材跟他拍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出发去找他吧 ，Let's go。OK， 我现在终于到了我们约的目的地了，也就是 Sutra Mall。我现在就等他，等我的嘉宾，也就是我的中学同学来了这边。我现在就来等他一下，希望他不会迟到。迟到，真的很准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nny。OK， 他就是 Jenny， 也就是我的圆梦计划第四集的嘉宾。第四集，我还以为我第一个报名。不是，你是第四个报名。想问你啊，其实我很好奇，为什么你的梦想是想出现在我的影片呢？首先，这个人他已经有70,000订阅了。所以妈妈，我出现在70,000订阅的 YouTuber 的影片里面了，好开心，因为我还可以从这一个阶段里面找一些人来订阅我的 YouTube。 哦，你也有玩 YouTube 最近？对，我也是刚刚初期的新手的 YouTuber， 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搜索 Jenny Baby 神灯喵。所以你今天就是来我的影片来骗订阅过去就对了。我骗，可能真的有人喜欢我这种小女生类型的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因为我其实还蛮乐意去跟我认识的人一起拍片，可是我不知道有哪些喜欢上镜不喜欢上镜。我刚好我知道我这位中学朋友，他竟然想在我的影片出现，所以我就义不容辞就来接受他这个报名。既然你想出现在我的影片，我们必须想一个题材去拍一下。我其实有想到几个题材，可是我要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你是单身吗？单身啊。你真的是单身猫啊？真的吗？对啊，单身猫。OK， 既然你是单身猫，我今天就帮你找一个做对象跟你配对 ，OK 吧？要不要嫌弃我就好？不要嫌弃你，不会啦，只是做一个朋友，认识多一点异性朋友 ，OK 吧？好啊。好，既然要找异性朋友，我要知道你的条件。你对异性的条件有什么条件？你是讲外形吗？啊，外形三个，给我三个条件，这样子我还方便我去找嘛，对吧？好，身高。身高要多高？180以上。哎，180不要了，我怕找不到。哎，好，你就比我高就好。比你高就好。比我高是很容易的。170以上可以吧？可以可以。OK， 170以上身高。然后第二呢？就是比较那种样子啊，就是说比较干净的，比较那种样子干净。OK OK， 第三个有点时尚感，打扮得体。OK， 所以就这三个条件哦。好，你在这边等我可以吗？好，我现在就去找你这三个条件的异性对象。Let's go。好，今天我有一个单身的异性朋友，他想交一个异性朋友，因为他单身很久了嘛。然后我觉得你还蛮适合的，他开出的条件就是170以上，然后打扮很时髦，我觉得你打扮很时髦，方便过去跟他交换那个电话号码，做个朋友吗？OK 啊，我可以简单访问你一下，你叫什么名 ？Steven。Steven。Yeah。然后你是还在读书吗？还是在读书。你一性要求有什么要求吗？没什么要求啊。没什么要求啊，所以太适合你了。我那个朋友真的是适合你，这个没有要求的。你可以过去拿一个 Happy Hola。不会，肯定比 Happy Hola好一点。OK 啊，这样我们过去跟他认识一下。心仪，我找到了。可以不要这样叫我本名吗？我Jenny，我找到了。OK， 就在后面。在后面 ，OK， 你像背对背，你跟他背对背，乖乖，我就跟着你开的条件，170左右，然后他打，比我高吗？看起来比你高，高很多，高差不多一个头啊，然后他打扮也是很时髦，而且他长得真的很干净，你看，真的超干净啊，我觉得 ，OK 啊，我讲321，你们就转过身介绍一下，好 ，OK 啊，321，请转身。You want my destiny。在这边上学。你在这上学？你是哪里来的？中国。我们来交换那个 WeChat 好吗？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沙漠开出花一朵，是你让我想要每天为你写一首情歌。谢谢你啊，谢谢你，拜拜，谢谢你。我终于完成了这个任务，帮君丽找到一个异性对象，对嘛？这三个条件符合。可以。我达到你的要求吗？有啦，不过这年纪有点小。年纪真的有点小。你知道他几岁吗？应该只有17吧。他15岁吧。15哦，他会打边。会打边。他
很感谢 Jenny 成为我圆梦计划第四季的嘉宾。耶！我要回去哭给我妈看，我这样上了一个七万订阅的 YouTube。很高兴你今天上来我的影片。最后还有什么话要跟我的观众讲吗？就如果想看我的影片的，就可以订阅我啦。只要我的就是也是刚刚出手，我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，然后订阅我的频道 Jenny Baby 神灯喵。谢谢大家，也谢谢雨雨帮我完成我的梦想。Okay, 今天影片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记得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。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Bye bye